都是我不好，是他们。魔族最强魔尊果然名不虚传，只要我们五人联手结阵，才能拿下。什么最强魔尊？说到底就是个人不人，魔不魔杂种。不用，你过来，要怪就怪莫问云。 朱凶，姓吴的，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死期，和一个死人商量的废话不是？啥？哎，你果然想给莫文贵陪葬？秦大凡，不好，他要自爆了！ 真想疯子，竟然想和我同归于尽！快撤！连魔族也参与其中。 哪怕我凭实力做了魔尊，也无法摆脱人魔混血的畜生。什么狗皮血脉，种族出身，说到底还是我太弱了。人又如何？我又想如何？我这气。 成见所束缚，我要超越自身的桎梏，才能达到大道之境。这是天道的馈赠，太初神魂。不住了，凭借新的神魂，才达到前所未有的至高之境。嘿嘿嘿嘿，这是魔尊的。 哈哈哈哈哈！全力化之日，就是正义君入神，你把毒液化出的气息把你给勾引，居然！我的本事！首长，首长救我！啊！臣妾暗算，他的力量成为离魁殿脚石。 便宜你了！贵族的入魂功法，魔氏主人之修炼五族功法，竟然天不亡我，暗算之仇，杀妻之恨，束缚无关。就是这里，刚刚爆发出了堪比师尊的贵族气息，有老夫镇场，怕他作甚？ 移山！哼，什么嘛，原来只是个刚入门的杂毛啊！小子，想活命，就将你的同伙去向交代出来，在跪地磕头求饶，师尊或许会放过你。哈哈哈哈哈！ 你们三个想活命的话，跪地求饶可能还不太够，再加上磕一百个响头吧。哈哈哈哈哈！狂妄的小鬼，今天就让你知道什么叫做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师尊，用不着您动手，让我们来教训他。臭小子，想死就直说，我们成全你。 千株万毒的鞭子，就这，能给你？师弟，竟敢杀我师弟，畜生拿命来！你到底什么来头？求饶。
我也只好成全你们。既然已经找上门来了，那我的复仇就从你们开始。认识我这张脸的人不在少数，得稍微调整一下障眼法。那小子的气息怎会在此处？ 卓祖侄，难道是想被三大世家踏平吗？三大世家，哈哈哈哈，陈少爷怕是不知道，这桩买卖背后的金主，可就是你们三大世家之一啊！什么？是叶家还是苏家？此人是不需要知道答案的。给我上！ 什么人，竟敢坏我好事！陆剑不平的人，卓祖侄的事你也敢插手？看见老娘手里这几条狗了吗？他们哪一个出手，都能弄死你。曹有耳闻卓祖侄用秘法夺人心魄为己用，今日一见，果然卑劣，杀你都嫌脏了我的手。不知天高地厚。 让你见识见识卓祖侄的厉害！畜生们，小子撕碎猎物！十，他们联合起来，我根本不是对手。没想到这家伙一招就……他到底是谁？啊！ 你是何人？齐华，连本尊都认不出来了。尊上，尊上没死，太好了。喂，你们三个想不想报仇？请魔尊成全，魔尊差遣。哼，算你们识时务，禁制已除，血债血偿的时候到了，禁制。 就这么没了，我又能控制我的身体了。你是魔族最强魔尊，无用！你这样做，不怕被卓祖侄报复吗？秦少明慧也是你这种垃圾能教导，找死！贱人，今天也让你尝尝锁链加身的滋味。区区魔尊，本那位大人提携都不配，杀了我，你就死定了。啊， 你是？快，他们就会下去见你了。多谢阁下出手相救，阁下真的是魔尊无用吗？好强，简直没有反抗的余地。怎么，你们人族没弄死我，心有不甘？敢动尊上，老子第一个撕了你！尊上误会了，我们陈家并未参与，参与围杀魔尊的是叶家。尊上。 确实没撒谎，尊上您被那些狗杂种们围杀，失去音讯后，属下和弟兄们分头去找他们报仇。属下无能，被叶家俘虏，扔进了卓祖侄。这个卓祖侄抓了咱魔族不少兄弟为他们卖命，老子现在清醒了，一定要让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叶家居然与卓祖侄有关，看来设计围杀我的也是叶家。 既然他们敢对我的人下手，那我不好好回敬可不行。啊，不行不行，是属下无能，怎么能让尊上为属下出头呢？动我的人，就是挑衅我。挑衅我的人，只有一个下场，死。陈少，有没有兴趣和我演一场戏？ 尊上，这里就是卓祖侄总坛了。尊上居然这么有兴致，化身为那个卓祖侄的恶女演戏，看来那场围杀对尊上已经没有什么影响，真是太好了。走去会会这里的头。拜见堂主。好一个卓祖侄，居然敢用如此卑劣的手段奴役我魔族。堂主，总堂主正在接待贵客。
只命要你手中这个人见机行事。知道。总堂主，人家小子带回来了。好，办得不错，有赏。先下去吧。<笑>苏二当家的，我们办事你绝对放心。你看，奇怪。 此人的气息怎会如此熟悉？你是苏家器重，你居然没死！好小子，胆子挺肥呀，居然敢冒充我的人，藏头露尾的，没种以真面目示人吗？<笑>我怕你们见了我的真面目，就没命见明天的太阳。苏家对血脉感应的能力。 还是一如既往，准确的让人恶心。你是魔族最强尊者无用，你居然还没死。苏二当家的，你刚刚说这个魔头是你们苏家人？我呸！和魔族有关的野种，哪有资格当一声苏家人？平白玷污了苏家的名声！你他妈，让他说。 别以为当了个什么魔尊就高贵了，那也改变不了你是个野种的事实。要不是生下你，我小妹会落到如今田地，都是你这个扫把星野种的错。要怎么了？苏家把他怎么了？野种给我闭嘴！你没资格叫我小妹娘亲。今天既然撞到我面前，我要亲手替小妹宰了你这个孽种！ 去死！孽种，有本事就杀了老子！老子做鬼也不会放过你。你是我娘的二哥，我不会对你怎么样。但是你自己结下的仇，由你自己承担。陈少。 看在我的面子上，留条命。没问题。陈家的混蛋小子和孽种，你们给我记住了！最强魔尊又如何？你如今闯进了我的地盘，就留下来给我做宠物吧！啊！哈哈哈哈哈！放肆！竟然敢对尊上口出狂言！ 你找死！哼，这群垃圾还用不着尊上出手，我们杀！哼，愚蠢，奴隶，竟然是这个样子！跪下！有你的，你敢让他们跪？怎么会？居然这么轻易就挡下我施家的力量！雕虫小技，多谢尊上。 战场上那五个家伙联手都弄不死你，不是你有多厉害，而是他们五个没用。现在就让你见识见识真正的五族联合。哈哈哈哈哈！废话真多，到底打不打？死到临头还嘴硬，那爷爷我就成全你。五族傀儡阵，自杀！什么狗屁不尊，受死吧！ 哈哈哈哈哈！也不掂量掂量自己几斤几两，就敢跟你爷爷作对，死都……你没事？怎么会？五族联手的确威力不俗，我也想再见识一下，才听你说那么多废话。好啊，现在你已经没用了。我的铁链怎么不受控？ 啊！魔尊爷爷饶命啊！小人知错了。这么重
真是死有余辜！他们身上的禁制力完全去除了，与其被浊祖这继续操纵，如一无所有。你们身上被施加的操控术法已经被我抹去，你们自由了。多谢前辈援手。 大恩大德，莫齿难忘。前辈恩同在造，日后有何吩咐，晚辈赴汤蹈火，再送不辞。尊上，真的是你，太好了，你没有被魏阁那个叛徒害死。尊上，我们这就杀回去，让魏阁那混蛋死无葬身之地。不急，我在人族还有事要处理，此处正好作为我们在人族的据点。这就是魔族最强魔尊。 都说魔族狠呐，但今日我们被奴役，却是这个魔尊救下我们。无论如何，我们的命是他救的，知恩图报才是我辈分所应当。我等受前辈救命之恩，无以为报。前辈在人族之事，我等愿效犬马之劳。既是如此，今后此地名为五族堂。吾用以五族堂为据点。 派遣齐华等人前往各族查探当日围杀自己的仇人行踪。魔尊，我和苏二当家的误会一解除，他是被叶家利用了，才会找我麻烦。哼，野流那个杂种，想要让苏晨两家自相残杀，他们叶家好坐收渔翁之利，去第一个弄死他。 你们的恩怨我没兴趣，苏城，把你知道的关于五娘的事都说出来。你还有脸问？当年你们父子混蛋一走了之，小妹被家族软禁在禁地吃了多少苦啊！你怎么没见你们来救她？五族大战，我和大哥出征回来，小妹却失去踪迹，魂都不稳。 生机微弱，是都是你们害的。是在苏家禁地失踪的，带我去。你这臭小子下手也太狠了，老子好歹是你二舅啊。你要不是我娘二哥，现在已经是一具尸体。这该死的兔崽子和他那个魔族凶残老爹一个德行。 真替我小妹不值，要不是看在她好像真有能力救小妹，我才不会带她来苏家。啊，这是苏家的养心阁，小妹就一直待在这儿，最后的气息残留也是在这儿。我瞒着整个苏家把你带来，已经犯了大忌。接下来的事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 人族只有陈夜两家，皇族、青圣山和被这臭小子一窝端的卓族之几方势力，武实力在苏家眼皮底下，神不知鬼不觉的掳走小妹。皇族与青圣山和三大世家井水不犯河水，嫌疑较小。大哥总说要平衡三家的关系，现在这小子出手。 来者何人？为何擅闯苏家禁地？禁地？难道是算什么狗屁禁地？熟悉的父子真气，是苏墨河的魔头生下的杂种。果然是那个叫杂种，身上这血光和那魔头一模一样。想不到苏墨当年犯下的错，如今居然还敢找上门来。苏家数千年基业。
就因为这个污点，让我们颜面扫地。凡事有因有果，就让我们抹去这污点吧。孽障，你还有何遗言要说？哦，我倒要看看你们有什么能耐。哼，庶子枭雄！ 竟然被一个大众破了，被破的又何止是你们的两把破铜烂铁？这是什么？我的元神，为什么灭不掉？不要！搜魂术！我娘是怎么失踪的？当时我们。 被一股强大的威压震晕了。等我们醒来时，苏墨已经不在了。没用的东西，活着也是丢苏家的脸。你不能杀我们，我们是苏家长老。你要杀了我们，苏家家主不会放过你。正好。 我倒要见见这个苏家家主，怎么养着一群废物，却不顾自己亲妹妹安危？这是娘的魂灯，魂魄的状态不妙。臭小子，你居然把守门长老都给杀了！糟了，大哥来了！擅闯苏家禁地者，死！ 他是小妹的儿子，可能有办法找到小妹，所以我才……住口！我们苏家没有魔族孽种，孽障！欺我二弟，杀我守门长老，以后我苏文定将你挫骨扬灰。苏家除了我娘，剩下的都是一群只会乱吠的废物，看谁看！ 出去！这臭小子难道是怕波及我？这该死的魔种，下地狱去吧！苏家功法弄成这个，真是糟蹋。瞧好了，这才是苏家功法的真正威力。 你怎么会勾结苏家功法？你应该问，自己是多无能，才让苏家功法停留在这么弱的阶段。你的命到此为止了。鹿死谁手，尚未可知。胆敢动一下！ 立刻捏碎你娘的魂灯！你不是很能吗？有本事你动手啊！跟你娘一个德行，都是一等一的蠢货。我一次次给你娘机会，可她呢，一次次让我失望。冥顽不灵的蠢货，落得如今神魂俱灭的下场，完全是咎由自取。 哈哈哈哈哈！你乖乖受死，你娘的魂灯就能在苏家燃尽到最后一刻。别怪我心狠手辣，要怪就怪你那个魔头爹，不该来惹我苏家。我娘到底在哪儿？放心吧，我很快就送你去见你娘。 苏墨呀，苏墨，要不是你儿子来，我还真不知道怎么为你续命。用你亲儿子的血，应该还能帮你在叶家老祖上再坚持百年。原来我娘不是世子，是被你利用去卖命。啊！你，
你明明已经被我杀死了，怎么会还活着？理解不了，很正常。我堂堂魔尊，又岂是你区区人族修者所能看透的？啊！你要做什么？啊！让我娘为你卖命，那么你这个当兄长，贡献点血也不为过。 娘居然敢用噬魂大法这么残忍的方式夺舍我娘的元神！啊！叶家，我要让你全族鸡犬不留！这是……用儿，用儿，起来了！说了多少次都不听。 别再这么危险的地方睡觉，娘这回可真生气了。娘，娘，我有特别特别重要的事情。哦，你要是说不出个所以然来，<笑>娘这次真的要用家法了哦。娘亲，先别生气，我今天来这里不是贪玩贪睡，是为了特别特别重要的事。<笑>娘亲。 这是我和爹送你的礼物，娘亲，祝你生辰快乐。果然是很重要的事情呢。谢谢我的乖儿子，娘亲很高兴。不过小机灵鬼，就算有你爹的魔力倾注，没有开启秘术，可做不到这个。 所以你什么时候学会的生长秘术？<笑>没多久，爹出门前教了我一遍，我三天就学会了。我家用儿这自大的性子，真是和你爹一模一样。啊，娘亲，他们是谁？用儿，别怕，他们是你大舅和二舅，要有礼貌哦。大哥、二哥，许久不见了，这是我儿吴用。 大舅、二舅，我这外甥都长这么大了呀！小妹，你现在不是叙旧的时候。苏墨，你如果还当自己是苏家人，就跟我们回去。啊，对了，兽族和妖族突然开始扫荡我们的势力，我们怀疑是叶辰两家在背后搞鬼。因为此事紧急，没时间跟你详细说。你先跟我们回去，事情解决后。 是走是留，你自己决定。家族有事，我不能不管，何况大哥、二哥亲自来。用儿，娘有事要回一趟苏家，你去你爹那里好吗？啊，娘亲，你是要去打坏蛋，用儿也可以帮你，把爹叫回来一起去。用儿，你听着，见到你爹以后，给他看娘留在你手上的讯息，还有，你要答应娘，我没有来找你。 你绝对不能回人族找我，记住。用儿，娘有事要回一趟苏家，你去你爹那里好吗？啊，娘亲，你是要去打坏蛋，用儿也可以帮你，把爹叫回来一起去。用儿，你听着，见到你爹以后，给他看娘留在你手上的讯息，还有，你要答应娘，我没有来找你。 你绝对不能回人族找我，记住。娘亲，怎么会想起那么久以前的事？会是娘想要留给我的讯息吗？这里到底是……娘，你不让我回人族找你，无非是不想让我受到伤害。现在，放眼整个人族。 谁能拦我？我一定要找到你，娘！你可千万不要进去。这是要引我去哪里吗？这里是一个人族祭坛，看上去像是什么门派圣地。我已经离开苏家禁地了吗？莫问，怎么会？他还活着！莫问，
莫问，莫问，我似乎听到了熟悉的声音，是谁？是谁在叫我？莫问，真的是你吗？你怎么会在人族？ 对他做了什么？莫问，怎么回事？时间和空间好像有些不稳定。刚刚发生的并不是一时一地的事。哪里来的不知天高地厚的小毛孩，也敢闯进这里？真是自寻死路！怎么回事？是谁在叫我？圣女，那是什么声音？为何？ 圣女，护天柱，护天柱上的铭文封印的是整个青蛇山的灵气，灵气万险，青蛇山就不复存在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不愧是圣女，一出手就把护天柱压住，不然我们圣地灵气不够，绝不能轻易改变。全派天力。 原地打坐，释放灵力，挥斥，逐出师门。想不到连整个青蛇山的力量都不能完全压制铭文的意象，这股破坏的力量究竟来自哪里？今日发生的这一切，难道是和那个呼唤我的声音有关？ 想不到你一个半人半魔的小子，居然能扛得住我们五人的威压，没有灰飞烟灭。看他样子，也不过魔族魔尊修为。按道理他是扛不住。这五人并非半尊，而是他们被蛇后，我在此中空间来渡劫能量，也该混得你我来死。就是为了让我将这些能量收为己用。不过也只是一个魔族杂种而已。 已经还死便是。什么？这就是你的最强功法呀？嗯，还不错。似你这般魔族的杂种，不配得到我等的传承。一口一个杂种。 既然你们这么想死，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似你这般魔族的杂种，不配得到我等的传承。一口一个杂种，既然你们这么想死，那我就却之不恭了。各位，这小子，烧成灰烬吧！ 烧，若等闲散，让你常常被万箭穿心的滋味。金剑，哼，真是无耻！让你让四十七国，人杀也未休。臭小子，这万劫不复吧？我要让你生不如死！是，木四大，容易翻车。 万川，三世功名，沉于土。人族修为大成级巅峰。神魂能修炼其他部分功法的体质，但到目前为止还未有机会修炼。没想到这一趟，简直直接将人族境界拉到圆满。不过到了圆满，却不见飞升渡劫迹象。怕也是我太初神魂的体质，需要将五族境界都炼至圆满方能成功。 娘，谢谢你送给儿子的这尊大礼。现在马上去救你。还有，记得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终于回来了，臭小子，你这三天都带着小妹的魂灯去哪了？ 你知不知道小妹的魂灯离开苏家禁地会出事的？你说什么？
我娘的魂灯不能离开苏家禁地。你看，魂灯稳不住了，赶紧放回湖中心的高台上。幸好没出大事。苏家禁地是苏家灵气最盛的地方，小妹失踪后魂元虽微弱，但受此地灵气滋养，始终能保住魂元不散。看来。 只能将娘的魂灯暂留此地。除了我，无人可破。娘，以后再也没有人能伤害你。你去哪？我大哥人呢？杀了。什么？奇怪，为什么我只能感应到娘曾经留在叶家的残留气息？ 却不见本人，他被转移了。看来只能找叶家人好好问清楚了。叶家人有何指示？好好跟叶家打个招呼，择机陈杀，接令。可惜，叶家此地速速动身，反应挺快。哪来的小畜生，敢来叶家大叶家不杀无名之辈？报上名来。可惜，你不配。 狂妄！小畜生的魂魄遭受300年的折磨，叶家锁魂阵。锁魂阵，很好。你们叶家既然这么喜欢用这种阴损的招数对付他人魂元，那我也不能太客气。冰树前头万木春，这怎么可能？我的法宝！不要啊！ 这是什么鬼东西？救命啊！我的脑袋！啊！叶流少爷，救命啊！区区朽木，一火烧之。纵火，还没问过我答不答应呢。野马冰河，梦来。飞龙在天，飞龙在天。 这个魔族居然没死，很意外，不应该啊！毕竟连你这种不敢正面对敌，只敢和一帮跳梁小丑联手背后暗算我的货色，都还活得好好的。小子，别管用什么手段，弱肉强食，成王败寇，我能杀你一次，就杀你第二次。 这次直接抽了他的魂元，以叶家独门的噬魂术吞了他。玩火是吧？那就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才是行家。定，掌，烈火焚烧，弱小仙。不可能！为什么我的火星阵不听使唤了？ 你这么短的时间，到底是怎么从重伤中恢复，还变得这么强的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一个死人？去！啊！我的手！你这畜！你再喊，我就废了你另一条胳膊。你们叶家把我娘藏到哪去了？原来你有求于我呀！ 你以为老子会告诉你吗？我说，苏墨被家主带去了青圣山，进行最后的夺舍准备，时间就在3日后。还有呢？我都已经说了，求你饶了我。最后一个问题。 我和你们其余四族无冤无仇，你们为什么要联合我魔族叛徒杀我？不不不，我不知道，我不能说，我啊！联合杀我的秘密禁制居然这么强悍，只是提及就魂元连同肉体一起自爆了，是齐华那小子。
尊上，不好了，青生宫的圣女被人族皇帝抓走了。人族内讧与我何干？我们的人发现人族圣女与莫威魔尊长得一模一样，人族皇帝垂涎圣女的美貌，今日就要强娶。难道莫威也没死？人族皇帝，很好。你就是青圣山圣女？美，真是美若天仙啊。你身为人族帝皇，居然违背祖宗遗训，对青圣山圣女出手，你就不怕天谴吗？哈哈哈哈，天谴？别说朕乃真龙天子，就算天谴，那罚的也是那些觊觎朕的圣女爱妃的人。你青圣山如今灵气尽失，你这个圣女连我皇家特制的锁魂链都挣不开，还谈什么天谴？只要你乖乖的当朕的爱妃。哼，你还真是可笑。你以为趁着青圣山所有人都为了镇守护天柱而伤重就能为所欲为？哼，你什么意思？你们那护天柱如今名闻消散，就只是五根普通的柱子，还能再聚灵气不成？皇族到了你这一手居然愚蠢至此。青圣山最重要的不是护天柱，而是圣女。啊，只要圣女在，铭文会修复，灵气自然会回归。圣女不会死，只会转世传承。而你将会为今日所为付出代价。贱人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还差一点就能挣开这锁魂链。就算我如今真气不足，大不了就和这狗皇帝同归于尽。你要干什么？你这种不知好歹的女人根本不用什么及时行礼，朕现在就办了你。你敢？谁？莫问。你的声音，你是我梦中的那个人。哪里来的小贼，赶紧放了朕的爱妃，朕还能给你留个全尸。你打我妻子的主意，生魂俱灭。妻子？他认错人了吗？哈哈哈哈，原来是个疯子，人族青圣山的圣女是你妻子啊。哈哈哈哈，简直滑天下之大稽。青圣山眼前的莫问的确没有一丝母亲，是人族，和我在娘魂灯里的幻境里看到的一样。嗯，四方侍卫速速诛杀此贼。好胆，还不快快伏诛。小心。别担心，没事。皇族护卫就这点能耐吗？还是不要出来丢人现眼了。居然有这种修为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死人不需要知道我是谁。白金，皇家。糟了，那是皇族最强的锁魂八卦阵。不愧是青圣山圣女，连皇族最隐秘的杀手锏都一清二楚啊。你啊，竟然又遭手碰朕的妃子。朕的爱妃只要朕能碰。臣领命。莫问，别喊了，人不是在这儿吗？不用白费力气了。修为居然被压制了，区区一道结界都破不开。被八卦锁魂阵困住，就算是飞升的大能也在劫难逃。不自量力的小贼，敢和朕抢女人，真是不知道死字怎么写。狗皇帝，你放开我。美人儿，你就尽情骂吧，朕就喜欢你这么野的样子。奇怪，锁魂链的压制好像消失了，他到底是什么人？身处八卦锁魂阵中
居然还有余力帮我。好了，朕要和爱妃洞房花烛了，这小子给朕处理干净。臣遵旨。八卦锁魂阵已经上千年没有启动过了，能死在这里是你的荣幸。小子，安心去吧。嘿嘿，锁魂八卦降旗。千年来能闯进皇宫闹事，你是第一个。想不到在八卦锁魂阵面前也还是不堪一击呀、啊、真是没意思。娘，说的没错，的确不堪一击。啊，什么？不可能，你身上的修为明明被禁术压制，怎么可能？错了，你的阵法压制的只是我人族的功法。你身上还有别族功法？怎么可能？一个人怎么可能修炼两种功法？还是错，不止两种。爱妃，朕这就来好好疼爱。狗皇帝，哼，不愧是青圣山圣女，居然能靠着半残修为冲开锁魂链的禁制。今日如我青圣山之仇，不死不休。哼，不愧是朕的爱妃，朕要跟你好好玩上三天三夜。今日如我青圣山之仇，不死不休。哼，不愧是朕的爱妃，朕要跟你好好玩上三天三夜。我本就负伤，如此相持，久守必失，看来只好殊死一搏了。身活雷弹之下，即便是渡劫期也难逃一死。对付区区合体期的狗皇帝，够用！神火雷弹，如果青圣山，这便是代价。现在的状态使出神火雷弹，果然还是太勉强了。还好狗皇帝已经。什么？你居然没有死？朕有金龙庇佑，想杀朕？哼！贱人，竟敢伤朕！朕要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！哼，出手啊！朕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能耐。这张清盛的脸真适合被朕狠狠蹂躏。把你的脏手挪开。竟敢伤朕的手，喜欢吃罚酒是吧？朕就成全你。这只手敢伤朕，那就不用留了。朕还从未受过如此屈辱。没想到堂堂皇帝竟然只能在嘴巴上逞威风。贱人，你以为激怒朕就能让你死得痛快？休想！你这贱人就算要死，也得是被朕玩死。没想到前世的记忆稍微觉醒点。罢了，你死也不能让这狗皇帝得逞，亲生解体大法。贱人居然还有余力自爆。不要，我来晚了。无需多言，智商要紧。骨头断了，居然连心脉也受了损伤，胆敢伤害莫问的人，新仇旧恨都给我血债血偿。你到底你现在很虚弱，好好休息便是。有什么话
让我解决了这个杂碎再说。刁民，居然用我不是的手段，人当朕会下死手吗？去死吧！妖虫小技，你下去用不出来了。那么，你想怎么死？哼，是你以为朕没辙了吗？ 那个贱人朕留着玩儿，还饶他到现在？三，朕要你死！杨辉，好好的宫殿就这么烧了，真是宰卖野田不心。免得你把你祖宗气活了，这场火我替你灭了。你这什么妖法？就这点本事，没有这条龙。 你还能做什么？先回你父亲容器。朕的龙气，不！你要干什么？我欺负我受的痛苦，要你十倍奉还。你这个畜生，竟敢伤朕如此！ 妖孽，碎尸万段！朕微虚，逼朕用出真正实力，朕对你的来头越来越感兴趣了。可皇帝居然可以隐藏了修为，大成器加上整个皇宫大阵的辅助。 飞升大能怕是都有守在此处，喂，朕和之前的锁魂阵已经不是一个级别的了，你别管我了，赶紧走。走？<笑>你们哪里也去不了，将朕逼到如此境地，朕要让你这个蝼蚁知道惹怒天威的后果。我到了，天威，到底有什么能耐？微虚大阵。 杀了他！所有修为都被压制了，这样下去，迟早会被累死。朕的神兵无穷无尽，来吧，让朕看看你到底还有多少能耐。靠这些虾兵蟹将就能耗死我？人族皇帝。 原来是个天真的蠢货吗？既然你想死得快些，朕就成全你。归虚离魂大法！你快！哼，原来是你，魔族那个杂种魔头，难怪国师拦不住你。 但是对上朕的归虚大阵，你有再多修为都是枉然。认得出我的本体神魂吗？看来他也知道点什么。你我在此之前从未见过，想不到人族皇帝仰慕本尊至此啊！嘿，要不是叶家，朕才懒得管什么狗屁魔尊。不过五族联手都能让你跑了，还要朕来替他们解决。 真是一帮没用的废物啊！这么说，如联手暗算本尊，亦是知情者了。怎么，事到如今还想查明真相？反正你马上就要在朕的归虚大阵中灰飞烟灭。魔族，魔族搜魂术，他的神魂都被朕抽出来了，还能突破归虚大阵的束缚袭击阵？杀我！ 叶流并没有对皇帝说，双方只不过做了个交易。既然这个狗皇帝已经没用了，那也不用浪费时间。啊！你这魔头要做什么？原来的鬼族身躯的肉体修为太低，本尊正好借你的离魂阵抽离神魂，这才和你相持到现在。本尊的太初神魂。 区区一个阵法能压制他。
人族大成期的身体，让我因为肉体修为被压制的神魂力量至少提升了三成，不错。你真气损耗已经伤及根本，我先替你。没用的，就算你再强也救不了我，圣女的真气损耗只能混青圣山。莫问莫问，必须得尽快去青圣山了。原来这里就是青圣山，是娘魂灯中引我来的地方，也是叶家那个家主带走我娘准备夺舍之地。没有叶家那个家主和我娘的气息，难道真要等三日后？等等，不对劲，这些是人。看遗嘱，似乎是青圣山的修者。杀杀杀！难道你操控我？杀杀！刚才莫问的医生，那个杀，真是麻烦。这心，莫问昏迷前说的没错，他根基受损严重，以我目前的修为都没法救他。但一到青圣山，他的身体就能自发以紫山的灵力修复。莫问如今的身体毫无疑问是人族，他到底是怎么复活的？又是怎么从魔族变成人族的？等莫问醒来后，就能向他问个明白了。刚才在山脚下还不曾察觉的气息，原来是依靠祭坛隐藏了。你醒了，不如将计就计。好，请你放开对他们的束缚。你确定？你现在？拜托你。杀！错！什么情况？皇帝的走狗呢？我还有圣女呢？我都说了。你现在的情况，发动这么耗费灵力的法术，太勉强了。我，圣女在这里，大胆狂徒，快把脏手拿开！再不放开圣女，休怪我们见相不清。一帮没用的家伙，圣女遇难时，你们又在何处？你，敢上青圣山撒野？难道说你也是狗皇帝的人？弟兄们，给他点颜色看看。什么情况？这眼神也太恐怖了！顿时一秒，感觉就像是被刀划破喉管。当务之急是给莫问疗伤，那里的灵气最浓郁，应该能让莫问最有效的吸收恢复。你，黄图，你欺人太甚！碍事。什么都别说了，先疗伤。好。叶家家主竟然有能耐做这么多事，那我倒要看看你还有什么把戏。山中灵气居然没有攻击此人，怎么会？即使是圣女护法，都会受到灵气攻击的。这人到底是什么来头？说来这青圣山的灵气，倒是有几分亲切。这柱子，也是我。那些飞升大能栖身的柱子怎么样了？还好吗？你究竟是什么人？为何之前出现在我的识海中？难道你真的忘了我是无用啊？你是我妻子，我们在魔族共度过500年的光阴呢。直到不久前，我被叛徒联手外族暗算，你为救我而死。圣女本身的肉体，说白了就是一个有关青圣山记忆和功法的传承容器。任何仪式的圣女元神进入与身体融合后，最先觉醒的都是圣女的记忆和功法。至于前世记忆，我的元神继承圣女这副躯体也才不久，前世记忆还未恢复，所以不确定是不是你的妻子。元神？那也就是说，莫问，你真的没死？你放
生什么事了？圣女怎么倒下了？金兽山圣女的修为，我收下了。圣女体内存留的，竟是飞升大能的传承修为。真是美妙啊！贱人，敢动我们圣女！不死！这些青社山的杂毛们，就交给你们解决了。遵命，家主。斩杀妖邪，誓死护卫圣女，绝不能让贼人奸计得逞。既然你们对圣女这么忠心，那我送你们去地府去团聚吧。天死斩！杀人？问过我了吗？一边用自身修为护住圣女，一边还能腾出功力对付我们？妖狐在哪里？你杀我儿叶流，趁我不在灭我叶家，你就去黄泉见你娘吧。杀你们母子之情，金圣山圣女金圣山传承的修为果然不同凡响。穆问，你撑住。圣女的传承修为已经被我吸干了，你还是乖乖受死，黄泉路上也好有个伴儿。会为你报仇。这小子耗费了那么多功力救圣女，居然还有余力垂死一搏。妖物，拿命来！雕虫小技。啊！破！不过是破了我护体结界。破戒还伤不到我。自量力，哈哈哈哈！引以为傲的宝剑被断。什么？忘了告诉你，本尊的魔剑不喜欢杀人，他更喜欢折磨人。我竟然无法阻止自身的血液外流！哼，这魔头即使在我手掌上用了术法，等我斩下手掌再重生。切了手也没用。你全身的血不被吸干，本尊的魔剑是不会停下来的。哼，你以为我会相信？你切断手后，血流得更快，死得更轻松，我自然是不乐意。哈哈哈哈，好一个魔头，果然很辣。那不知道你对着自己母亲，还能下得了手吗？孩子，我的儿，你好好看一看，我可是你娘啊！你当真要用那把魔剑将为娘的血吸干吗？真是我孝顺的好儿子！你要怎样才肯放了我娘？把你的剑扔过来。这把剑要是能为我所用，那可就如虎添翼。啊！这魔头居然敢暗算我！糟了，刚才这把魔剑吸收了太多这具身体的血液，现在两者联合，要将我的元神排斥出去。这魔头比我想的还要阴险狡诈，不行。好不容易才夺舍了苏墨的身体，不能功亏一篑。魔头，你再不停手，我就用刚刚吸收的圣女修为和你母亲的身体同归于尽。你想清楚，我就算死也要拉你母亲陪葬。哈哈哈哈。
乖儿子，和我斗，你还什么？魔童，快住手！看不到我身上圣女的修为吗？你要亲手杀了你母亲吗？看不到的是你，你身上的修为真的是圣女的吗？怎么可能？圣女明明已经被我吸干修为，为什么？她怎么可能没事？很简单，身上吸收的所谓圣女修为，其实是本尊的功力。吸了你的修为，操纵我的血液，再从你娘的体内将我驱离。魔童，真是好算计。知道太晚了。完全夺舍的时间不久，娘的意识现在只是暂时沉睡，幸好来得及。如何，救回你母亲了吗？暂无大碍，麻烦你帮我照顾一下我娘。魔蛇，先吃他两条腿。我放过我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哦，求饶？可惜我只想要你的命。魔蛇，再吃他两条手臂。怎么会这样？搜魂术。果然，当年叶家勾结兽族和妖族侵袭苏家的目的，从一开始就是为了引我娘回族护命，好趁机夺舍。怎么好像还涉及到你和我？什么？这五张元神焚毁的力量，就和当时阻止叶流透露围杀我时一样。究竟是谁在阻止我探寻真相？看来这一切，只能等娘醒过来才能知晓了。这是，偏偏是这个时候，娘，这是飞升冻结的天雷。难道说你娘要在这个状态下被击？不可，娘连意识都未恢复，根本不可能撑得过九道天雷。可是渡劫就要开始了，绝不会让娘出事。请你借青圣山祭坛为我护法，我来替娘度化天劫。急！火山九重阵，我和青圣山都是他救的。就算拼上我所有修为，也要为他争取时间。火山，挡住了。波雷劲马上就要到，我要赶紧冲阵阵。够了，你再损耗真气布阵会死。你要用元神冲枪来挡雷劫，你疯了？你才是会魂飞魄散的。放心，我的太初神魂能借天地之力为我所用，没有任何力量能损毁。你帮我挡住西道雷劫的时间里，我已经彻底稳住我娘的神魂。我娘还真是被上天厚爱。啊，一九道雷劫是要一九，太阴神魂，天地归尽。今日以斩龙，神魂俱见。你是幼儿吗？娘，是我。我的幼儿长大了，让娘好好看。娘，娘。
不要走。佑儿，去这五个地方，你会找到你想要的。佑儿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。娘在仙界等你。娘，娘亲。爹，我要去找娘亲。佑儿，不准胡闹，你忘了给娘亲送你回来前嘱咐你的话了。我没忘，我就是想娘亲了。爹，你不想吗？佑儿乖，爹当然想，但我们是魔族，贸然插手人族争斗，反而会给你娘亲带去更大的麻烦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听娘亲的话，乖乖等的。这才是爹的乖儿子。但是没想到，之后发生了一系列变故，我们一家人最终还是没能团聚。为了生存，我只好拼命修炼，终于成了魔族最强的魔尊，却被叛徒联手外敌暗算身死。娘，这次换你等我，儿子很快就来。苏家禁地我已经去过，是娘的魂灯指引我得到了人族飞升大能们的修为，其他四地也能帮我将另外四族的修为补全吗？若是如此，那倒是值得走一趟。何况提升修为去仙界之前，我还有大仇要报。莫问，不碍事。你挡雷劫的时候伤了肺腑，我帮你疗伤。别浪费真气，圣女的体质只能自愈。你这次伤得不轻，要靠自愈恐怕会落下隐疾。何事？尊上，妖族要办百年一度的万妖大会，邀请了其他四族首脑们，咱们五族堂也收到了。在何处举办？妖族瑶池。我知道了，你安排堂内的妖族护卫待命，我回来就出发前往。是，尊上。你跟我一起去妖族，瑶池的圣水能治愈你。先不论瑶池圣水是否有效，妖族也不会让我一个人族圣女。妖族瑶池号称活死人泉，你去试试怎么知道行不行？至于你的身份根本不重要。你怎么这么霸道？放我下来，我不去。青蛇山遭遇大变，我要坐镇山庄。你放开，你放开我。莫问，你要是不和我乖乖去妖族疗伤，我现在就踏平青蛇山，说到做到。你简直就是个不讲理的大魔头。瑶池水能治疗普通的伤势，但你身受雷劫，必须以瑶池七大泉眼的水才能疗愈。中间这处泉眼开放给人族，正好适用你现在的体质。走吧，我们去买一处泉眼院落为你疗伤。嗯，这个院落灵气最浓厚，就它了。你是这里的管事吧？我们要买此处院落。去去去，哪里来的阿猫阿狗还想买此处院落？哼，这么点修为还不配给大爷我提鞋的。我为了隐藏身份压制了修为，没想到却被小看了。哎呀，大人您来了。哎，院落我给您打扫好了。哎，大人您这边请。哎，你怎么还赖着不走？告诉你啊，这院落是我们妖帅大人早就定下的，可不是你这下等人族能消抢的，赶紧滚。不长眼的东西敢对尊上大呼小叫，不要命了？我看你是找死。尊上，属下来迟了。这妖帅大人居然对这个人族行礼，来的正是时候。只不过这管事，这不长眼的东西
敢冒犯尊上，属下这就处置他。大人饶命啊！这小的狗眼看人低，油盐不识泰山，请大人留小的一条狗命，给大人看家护院。算了吧，此人不过言语过轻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既然夫人大量，那就饶了你吧。 多谢大人，多谢夫人。今日之事，哪些能说，哪些不能说，都明白吗？小的明白，明白。这些大佬都不知道怎么想的，就这么喜欢隐藏身份吗？哎，以后还是小心做人吧。 离万妖大会正式开启还有两天，你去查探下这四人是否到会。是，尊上。妖族瑶池每天日落就会冰封，今天只剩下两个时辰了。你的伤势不能再拖，尽快入池中疗伤吧。不准再叫我夫人。好，都听圣女的。想不到这妖族瑶池还真的有治伤奇效，这么快就已经减轻我肺腑的疼痛了。 怎样，好些吗？嗯，那就好。只不过可惜。可惜什么？可惜瑶池之水只能治疗肉体伤势，无法令你元神记忆恢复。我身上的伤尽数复原后，元神记忆就会在近期慢慢恢复的。真的？谁让你转过来的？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我发誓什么都没看到。你还说？ 是我不对，消消气。对了，100年前就想来看瑶池冰封生雪莲的盛景，可惜当时正赶上我闭关，如今终于能让你得偿所愿了。这百年盛景看一眼，都不枉活这100年啊！都说共同看盛景的道侣，至少能相爱100年呢。如果我真是他的妻子，那死路有错。娘所说的妖族瑶池中的异象。 是否要等到两天后正式开启万妖大会才会出现？七大泉眼群只开放了中间五处，若有秘密，或许和这首尾两处的龙凤两族有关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！莫问，快看，怎么样？是不是？嗯，很美。怎么了？ 世间再美的景致，也抵不上你一笑。哼，油嘴滑舌。小娘子这么急急忙忙的要去哪儿啊？良辰美景如此佳人，不如让本王子好好相陪游览一番可好？嘿嘿嘿，小娘子别跑啊！给爷笑一个。小娘子要跑进本王的怀里。哈哈哈哈。 哎呀，你看我这鞋，真是哪里脏就往哪里踩，恶臭难闻。嘿，臭小子，敢消遣你爷爷！来人，把这小子给本王绑！我操！我的娘啊！救命啊！我们走吧，夫人。想走，痴心妄想！ 敢得罪本王子，我不但要抢走你老婆，还要让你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臭小子，去死！小娘子，过来吧。铁马冰河，入我怀。你别动，脏了你手。你居然能冰冻三昧真火！臭小子，快放开本王子，不然。 叽里呱啦的吵死了！夫人，你看为父的冰雕手艺如何？丑死了！下次改进。龙族王子就这么死了？就这么死了？这完了，龙皇不会放过他们的。我们在妖族地盘这么做，是不是太过了？敢打你的主意，就是整个妖族来了又有何惧？尊上，终于找到你了。 什么事这么着急？属下查探过了，村上要找的四个人全都没来，
而且这次万妖大会很怪，复会妖族不足往届的一半。尊上，不好了，龙皇带龙把咱们包围了，他们说要为龙族王子报仇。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回人族吧。不行，你的伤没痊愈，我们哪儿也不去。我的伤不打紧。你的伤是目前最要紧的。属下这边去召集部下们，帮尊上对抗龙族。不用，你等暗中筹备便可，一切行动听本尊号令。属下遵命。尊上不保重。你要做什么？你相信我吗？明知故问。那就相信我到底。现在先跟我去会会那嚣张的龙族吧。龙皇，就是这两个家伙。你们就是人族最大的组织五族堂堂主和人族圣女？正是。不知道你们龙族前来所谓何事？何事？哼，我儿惨遭毒手，莫非你敢做不敢当？哦，那个龙族败类啊，你们怎么会为那种货色出头？莫非是一脉相承？好胆，竟敢藐视龙族。哼，恼羞成怒了。放肆。要动手的话，算我一个。不急，还有高手要来，先按兵不动。小小人族欺龙太甚，龙族子弟听令，给我杀。杀。谁敢杀他，谁敢杀他，就是与我凤族为敌。凤婷，你是什么意思？龙九，给我个面子如何？情面？哼，一个人族哪来这么大情面？此人乃我凤婷未来夫婿，这个情面够大了吗？凤帝和一个人族？凤族女帝疯了吧？凤族和外族通过婚啊？你懂的，怎么回事？这个凤族女人很可疑，我们先静观其变。那本皇就卖你凤帝一个面子。不过此次大会自然由你们龙族主导。爽快，我们走。龙皇，就这么算了？愚蠢，本皇这是借刀杀人。凤帝当众说要与人族成亲，凤族怎么可能答应？龙皇高明，可十九王子……哼，声色犬马的废物，死就死了。这凤婆子演戏还把自己搭进去，真是够疯的。这位女帝大姐，你帮我们解围所谓何事？虽是初次相见，但凤婷对你爱慕已久。我以人族五族堂主身份来此，你怎会认得我？百年前我曾见过魔尊，当时就对你治疗人族圣女的伤，我族内的瑶池更有效，请两位一步。此处瑶池的气息不对，被龙族动了手脚。嗯，凤族女帝看来有求于我们，就走这一趟吧。莫问，凤族瑶池效果如何？几个时辰后，我的伤势就会痊愈。人族小子，敢跟我抢凤婷，找死！怎么了？小事，你安心治伤。臭小子，松手！我要和你一决生死！就凭这把破铜烂铁，你居然毁我宝器！一决生死，你还没这个资格，一定会回来的。无用魔尊，还请手下留情。此人是我儿时玩伴，一时糊涂冲撞了两位，我代他赔罪。带走吧，他太吵了。多谢魔尊海量。婷婷，这个臭小子。你闭嘴，再有下一次不用其他人动手，我第一个要了你的命。这一凤婷到底要干什么？得到对方的信任了，
自然。都要堂堂凤帝色妖。冯景，嘴巴放干净点。开个玩笑，咱们共同的敌人是那个魔尊吗？我只负责把人带到。别说的事不关己，这个魔尊不除，我们整个妖族都不好过。很有猫腻。此次事故是我管理不当，还请魔尊不要见怪。演技可真不错呀。魔尊这是何意？我对魔尊从无欺瞒。不说算了，你借瑶池给我们作为交易，明日就会跟你去瑶池禁地。但提醒你，要害我的人本尊一个都不会放过。等等，魔尊，奉天会向您和盘托出，希望到时放我凤族一条生路。哦，说来听听。妖族在此地战力能得到极大提升，相反其余四族的战力会大打折扣。妖气太浓郁了。你身上清盛之气和妖气完全相冲，我看还是……我们不是说好了要共进退？还是这么逞强？好吧，看来我们得速战速决。凤婷，你果然没让我失望。魔尊无用，明年今日就是你的忌日。我可是要追求大道长生的，忌日这种东西还是留给你们吧。你说呢，凤帝？动手吧。动手。是，尊上。杀。遵命，凤帝。凤帝，你居然背叛妖族。不是我背叛妖族，而是你们错得离谱。好好，从今往后再无凤族，只有我龙族独占鳌头。凤娇，受死吧，九幽毒杖。这九幽毒杖是鬼族专门针对我凤族的禁术，你果然不怀好意。成王败寇，给我杀。什么？居然能破鬼族秘术？雕虫小技哪能难得倒我们人族圣女？你族秘法是吧？那就别怪我用其人之道反噬其人之身，秘术非无陷阱。那个人魔混血，怎么又会鬼族秘法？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这同时又有何？这还是杀招，不了解对手就出击。魔尊，不用。糟了，这是蛇族最毒的三不杀，三不之内必要人命啊。我用清盛之气给你去毒。不行，这毒会反噬你。又是这招暗算，你们这些宵小还真是毫无长进。招不怕老，有用就行。蛇族女皇亲自出手，能杀你第一次就能杀你无数次。去死吧。我挡住他们，你们快想办法解毒。不好，毒气蔓延了。清兵咒。宫里，你。夫人，你的清兵咒真厉害，我的手差点冻废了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我可没开玩笑。我的元神，你这个魔头为什么能破我的三不杀？同样的技术，要是还能有效，那我不如自尽算了。你的那些同伙呢？怎么还不出来？魔头，上回被你死里逃生是我们输，今天你有来无回。妖气啊，天灾地殃！臭蛇婆娘，你居然连我龙族都暗算！雨神爷，你疯了！拿这么多妖族同胞来欺朕！区区一座妖塔，破妖无极限，给我破！
别以为这样就完了，还有后手。国族秘法，雷王结界。什么？我只问一遍，你们一定要联手杀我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一问，你是五族煞星。 会给五族带来灭顶之灾。什么五族煞星？你上当了！我尊，圣女她。莫问。能侵入我魔族结界的，只有魔族的传送阵，是魏葛，对吧？你知道的。 太晚了，<笑>是吗？魔童，我们可不像叶家那个神族那么傻，毫不准备被你反杀，<笑>你就等着被万妖塔吞噬吧。万妖大会就是请君入瓮，只可惜你们一个个都胆小如鼠，根本不敢正面和本尊硬刚。 才搞出这种诡异计。这里有我撑着，能给你们争取离开的时间。魔尊，这妖塔你一个人能对付吗？还有圣女她。喂，凤婷，魔头，有办法的话，赶紧解了本皇身上的束缚。走吧，这里还有半刻钟，就要被妖塔完全吞噬了。魔尊多保重。 凤婷，你别走啊！带上本皇。就算失去了前世的记忆，却依然那么倔，真是。我伤势已复，就算五族联手，也最多同归于尽。一个魔族奈何不了我，让我去吧。莫问，这是我的事。你天天叫我夫人，难道都是白叫的？你恢复记忆了？嗯，记忆还没有完全恢复。 但足够认出你了。太好了，莫问，对不起，当初没有保护好你，对不起。你我既是夫妻，自然同生死。何况当初被魔族背叛之仇，我也要亲手去报。哎，我永远说不过你。我用三分之一元神护你，这是我最大的让步了。好，莫问，你上。 我用三分之一元神护你，这是我最大的让步了。好，莫问，你稍等，等我闯完妖族禁地，马上来找你。就算能对付龙皇的妖塔，都杀不了你。但妖塔开启的禁地有飞升大能守护，魔头，你必死无疑。 娘说的妖族真正禁地就是这里了。依照苏家禁地的经历，不该这么风平浪静的才对。而且这布局，大胆闯入者受死！林子养的也比你有利一点。我还。每座塔都有守塔妖族，将这里的塔都破坏，就能得到妖族禁地的全部力量。擅闯者杀无赦。 看来这么杀太没效率，万雷劫！哦，竟然还有安然无恙的，能挡住我万雷劫的威力，看来守塔者修为不浅。闯关者。 你身上拥有的气息，你和苏墨那个贱人是什么关系？哼，贱人说谁？哼，贱人说的当然是苏。啊！你居然敢消遣老娘，一脸薄情相的孽种，一张嘴就是你那负心汉老子的腔调，该死！这蛇女看样子认识爹娘，娘说过真相可从禁地中寻找。
得从这女人嘴里套套话了。本尊父母，他们在此界乃是有头有脸的大能，你一个无名小卒，别来碰瓷。无名小卒，哈哈哈哈哈！当年要不是老娘，你那无情老子又如何躲得过天罚？一步飞升。天罚？我爹堂堂魔族魔皇，飞升还需要靠你一个蛇族？我爹飞升的那么仓促，果然另有隐情。小子，天罚可不是天劫，不过没必要和你说那么多，你马上就要死了。蛇毒？我明明已经设下结界，什么时候？难道是从一开始？没错，从你见到老娘的第一眼起，蛇毒就已经弥漫在这里的每一个角落。他以为我中了毒，我只好将计就计，问问他真相。既然我都要死了，你可以告诉我，天罚究竟是什么？为何要针对我爹？这个秘密，你一个死人已经没必要知道了。那我不死了，你可以说了。啊？你，没人中了我的腐心毒还能不死的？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先来后到，不懂吗？先回答本尊的问题。什么时候？啊！我的尾巴！去死！竟然全部挡住了！说还是不说？说。没有元神记忆，没法知道真相了。不过蛇女飞升前留下的修为倒还可以，这种蛇毒比于仙月当初害我的毒可高明多了。不错不错，我们早看着蛇婆不顺眼。两位前辈可是龙皇龙九和凤帝凤庭的长辈。龙九那个不成器的当了首领呢。凤庭，这孩子不是废了吗？哦，两位前辈是何时飞升的？他俩早已是两族族长。也是，都过了一千年。虽有千年，但当时的凤庭明明已经废了灵根，想不到啊。一千年前，那时爹娘才刚结为道侣，他俩不可能知道后来发生的那些阴谋了。小子，看你路数，你是人魔混血吧？人魔混血？莫非你是无涯和苏墨的孩子？两位前辈认识晚辈父母？要不是当年已在飞升阶段，倒是想亲自去贺喜，并助一臂之力。我也是，一族结合会惹来天罚，没去助力是憾事。请问两位前辈，天罚究竟是什么？天罚之意，就是飞升后的大能们的规则。真正的用意，还得等你飞升后才能洞悉。如此，多谢两位。那前辈，你们，你小子来这里的目的，不就是拿走我们飞升后留下的修为？送你了。当年未曾不理父母，一直是我的最爱。如今遇上你，可算是。独扛天下，凤族修为涅槃重生。仇不足大，老公猛，直接将我的妖族修为提升到巅峰。两位前辈大恩，等晚辈飞升后再遇，必定报答。我尊。从凤族前辈那儿听来的讯息，这个凤庭不简单。查得如何？回禀尊上，除了于仙月行踪不明外，其余三者皆在族中闭关。魔尊，据我们凤族调查，蛇族早在五族大战时就已暗中搬离了领地。果然早有预谋。不与莫问的元神能量显示的方位居然不是魔族，而是兽族。如有妖族于仙月动向，
可用传讯时通知。我尚有要事，先走一步。你又不是姓魏的，何必让我跑这一趟，专门带你来看看死囚？姓魏的被这女人迷了心智，我这不得亲自看看，她有没有把人弄出去？你这是不信任我兽族的看守能力了？我不是不信任你，而是这女人不简单，上次和那魔头一同死里逃生，为了前车之鉴，这次我们才要留她性命，以魔头前来彻底杀死。别动不动就发威，你们兽族天天吼得我耳朵疼，总比你们蛇族整天扭来扭去暗夜来得好。我说你们兽王都还没说什么呢，说的你好像没见过我们兽王一样。姐姐，快给本王变法术！真要一直叫我姐姐吗？本王想叫你什么就叫你什么，要是不从，本王就……莫问，终于找到你了，你没事吧？别碰我！你玩笑开过头了。本王的人偶术毫无破绽，连大祭司和蛇女都看不出来，你是如何破解的？我没有破解，我只是知道，眼前这个不是无用。你骗人！你不肯告诉本王秘诀。夫人。你怎么惹哭小孩子了？夫君，没事就好。喂，你们两个当本王不存在吗？还有你，你是怎么无声无息突破本王上下的结界进来的？突破这种结界对本尊来说并不难，这一点你该比任何人都清楚的，兽王前辈。夫人，你怎么惹哭小孩子了？夫君。你没事就好。喂，你们两个当本王不存在吗？还有你，你是怎么无声无息突破本王上下的结界进来的？突破这种结界对本尊来说并不难，这一点你该比任何人都清楚的，兽王前辈。本王当然不会忘记，百年前曾败在一个后辈小子手上的耻辱。要一雪前耻的话，本尊奉陪。什么情况？兽王前辈体内好像有两个灵魂，不时就会转换。两个灵魂？不会是故意演戏骗人的吧？师父要是不信，可对徒儿用搜魂术。好。师父请。莫问，帮我护法。以防有诈。圣光结界。哼，师父啊，居然是真的。你为何会有两个灵魂？要不是你，本王怎么会落到这步田地？本王被你击败后受到贼人偷袭，差点魂飞魄散。为了保住肉身和元魂不灭，本王开启了异界引魂术。魂元的瞬间强大，令偷袭的贼人就此收手退走。此贼人能轻易突破兽族后方防线，唯有一人最有可能。还可能什么？百分百是那个道貌岸然的大祭司。即使明知是他，但本王并无证据。贸然出手只会两败俱伤，还令兽族内乱分裂，给他族可趁之机。所以你想借本尊之手帮你除去这个叛徒？本王帮你从大祭司手中偷龙转凤保下圣女，可算结盟成义。师父，反正你跟大祭司也有仇，咱们统一战线。为何会想到和我这个曾经的敌人联手？还有，我什么时候有个徒弟了？因为师父你是此界唯一一个拥有太初神魂的强者呀。
我们也出去看看。好，青圣山好像出事了，不行，我得马上赶回去。我陪你回。魔尊，天罚降临，妖族禁地被夷为平地了。臭小子，天罚把苏家禁地毁了，那小妹的魂灯。娘的魂灯有我神魂能量护持，并未有事。只是这接二连三的天罚，都是针对各族禁地，绝不会只是巧合。莫问，你做什么？ 我问你做什么？我也用三分之一元身护你，这样不论我们身在何处，都能知晓彼此安危，并能及时赶到援手。莫问，你说过要接收五族禁地的能量，如今天罚降临，禁地能量很有可能被毁灭，你得抓紧时间。我会亲上山一趟，一旦稳住局面，就马上回来找你。好，你自己小心。这是五族禁地，又不是天罚，圣王，先祖大能。 赴我抗天之力，圣王，你安心去吧。恭喜你的圣王，还真是不要脸啊，大祭司。魔头，你居然没死在妖族禁地，还敢主动找上门来？哼，普天之下，还没有本尊不敢的事。哼，那你敢让你心爱的女人为你而死吗？ 你居然没死在妖族禁地，还敢主动找上门来？哼，普天之下还没有本尊不敢的事。哼，那你敢让你心爱的女人为你而死吗？魔头，乖乖受死，我们就放了你女人，否则你们就只好再死一次了。兽王的人偶数的确逼真，只可惜还骗不到我。你俩暗算我的仇。 原本我想慢慢清算，可惜时机太差了。哎，便宜你们了。黑族府心毒。什么？这是仙族的蛇毒？你怎么可能不管你的女人？就凭你们这种货色，也想抓本尊的夫人？当初被你们这种货色暗算，才是本尊的耻辱。 你最大的弱点不是你的女人，而是你太过自负。今天就让你死在我兽族最强的什么？救我救命啊！我就知道师傅一定会来救我。我的剑撑不了多久。 这点时间，做比交易吧。师傅，你的能力远不止于此，应该能解决。我能解决，不代表我要帮你。我帮你对抗天罚，你们兽族禁地的飞升大能修为归我。如何？师傅，你怎么能？你自己解决吧，后会无期。哼，算你狠，只要能挡住这次天罚，这个交易咱们答应了。这才爽快。 你打的实在太烂，本尊给你示范一下什么叫逆天而行。魔兽灭尽！哇，真厉害，不愧是我师傅。要不是本王魂元未复，也轮不到这臭小子出风头。本王担心的是，打退一次天罚后，下次就会降得更。师傅难道要追上去？ 师傅，你怎么把降下天罚的使者都给杀了？你小子是疯了吧？到时候整个五族都得因为你的行为陪葬。你们还不明白吗？天罚不过就是已经飞升的强者对修仙五族的压制，只要够强，他们能奈我何？兽族飞升大能的修为，本尊收下了。后生可畏。
我等就助你一臂之力。我这边解决了，鬼族和魔族不知如何了。我们分布在五族监视的人，今日天罚的情况如何？启禀尊上，人族和妖族禁地被毁，其余三族天罚被挡下。尊上，天罚来的时候，鬼族是鬼王伊利挡下的，但魔族的天罚却是禁地自个儿挡下的。哦，魔族不是魏葛在主事，他没出手。魏葛那个叛徒，自从知道尊上在找他报仇后，一直躲在他那王八领地不出头，我们都没法找他晦气。你们不是他的对手，不要去送死，本尊会亲手解决他的。魏葛在谋划些什么倒是无关紧要，只是魔族禁地什么时候拥有能自扛天罚的力量了？我这边解决了，鬼族和魔族不知如何了。我们分布在五族监视的人，今日天罚的情况如何？启禀尊上，人族和妖族禁地被毁，其余三族天罚被挡下。尊上，天罚来的时候，鬼族是鬼王伊利挡下的，但魔族的天罚却是禁地自个儿挡下的。哦，魔族不是魏葛在主事，他没出手。魏葛那个叛徒，自从知道尊上在找他报仇后，一直躲在他那王八领地不出头，我们都没法找他晦气。你们不是他的对手，不要去送死，本尊会亲手解决他的。魏葛在谋划些什么倒是无关紧要，只是魔族禁地什么时候拥有能自扛天罚的力量了？师父，那个发生什么了？那不是大祭司的领地吗？师父，我去看看。魔尊，天罚结束了，但是蛇族领地突然无故炸毁，需要去查探下吗？臭小子，小妹的魂灯没事，但是叶家在天罚过后突然炸了，苏家不会有事吧？连着三个地方，还都是当初暗算我的家伙们所在的领地，绝不是巧合。凤帝，蛇族领地查探的事有劳你了。至于苏家，只要我娘的魂灯还在一日，苏家就不会有事。查探完我会再联络的。哎，你这臭小子，话说的那么满，到底有啥？快救火呀！救火！我知道了，你们都去救火吧。是。查到怎么回事了？什么都没查到，这爆炸是突然发生的，而且爆炸范围只集中在大祭司统辖的领地内，着实古怪。我问你，蛇族女王来投靠你们兽族的时候安排住在哪里？鱼仙院，本王将她安置在东边的会客区，便于本王监视蛇族的举动。说得好，现在带本尊去会客区。师父，你认我这个弟子了吗？我马上带你去。先走吧。好吧。师父，你是不是认我了？不是。白高兴一场，这就是于仙月住的屋子。于仙月都被你杀了，你还到他住的地方做什么？被我的魔气缠住，居然还能动弹，看来这股力量不是你的蛇女的。太险上、师父，你没事吧？想不到这蛇女这么歹毒，还敢暗算咱们。没事，只不过这光剑的力量来源和天罚如出一辙，里面已经没有任何机关了。师父，你说的意思，于仙月和天罚那股力量有关？哇哦！这石头好像不能缩小，放进乾坤袋这些储物空间中。于仙月从哪里搞来这么个东西的？接二连三的无故爆炸，他就是要毁灭这些已经无种的石头，要么就证明这些石头中有我想要的血腥。只是他们怕是也没想到，于仙月离开了蛇族领地，带着
所以才留下了这个幼儿的证据。前辈在上，晚辈于仙月诚心助党。天涯之子必须死。事成之后，你们几个参与计划杀他，就能获得一统五族的力量。否则，你们唯有神魂俱灭。切记。 晚辈谨记，这个虚影不知是谁，听他说的话，难道是老爹的仇敌？师傅，你说这个虚影家伙凭什么夸下海口，能给他们力量一统五族？啊！这是什么呀？师傅救我！师傅。 用一半的元神之力，进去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玄机。用一半的元神之力，进去看看里面到底有什么玄机。庸哥，你的元神之力怎么突然消失了一半？放心，我没。我闻出事了。信号。 痛痛痛！往上走，看来走不出去，只能试试能不能打开这扇门了。师傅，你看这个，这是对本王的兽族力量产生了响应。嗯，我们哪有五族力量？这是五族力量？谁说没有？太清神魂，五族秘药。 机器开启，不愧是师傅的太初神魂。莫问，又来！隔离无魂，这九个通道中散发出来的气息都不容小觑，看来选哪个走都不简单。我一半的元神已经去莫问那边了。 现在只能赶紧探查完此处回去。这是我的世界发出的气息。哦，你到底是谁？说的关于你的世界是怎么回事？师傅，这说来话长，得从我是九重灵界的先知说起。九重灵界是由九个修仙界组成，从低到高，天地间的灵气越浓越，修仙者的修为越强。 修仙者能依靠飞升去往更上的世界。我的世界是第五层，师傅你在第三层，所以我原先的修为可比师傅你高多了哟。那你不飞升去更上层，跑到下下层来做什么？唉，就因为我算出未来九重灵界将会被一个身拥太初神魂的修者一统，所以遭到四重天罚，导致肉身陨灭。 一丝神魂苟延残喘，逃到此界。你算出来的那个人是我，然后提前泄露了天机，导致我今后将有无穷无尽的麻烦。就这样，你还想让我收你当徒弟庇护你？师傅，我很有用的，你看啊，哇，这里果然是模拟九重灵界中我的世界，我们说不定能在这里找到更多线索回去。也唯有如此。 师傅，我要是这次立功，你就收我好不好？看你表现。木问，怎么伤成这样？青圣山灵气未曾完全修复，鬼族趁机入侵。原本青圣灵气克制鬼气，但不知鬼族得了什么秘法。 竟然转而克制侵染灵气，导致我鬼气入侵，这才……佛尊无用，既然来了，可敢出来与本王一战？驱魔术。
我们已经立下了这份结界，能帮你修复青圣山灵气，也安心做了修复内伤，只意味着伤你的鬼族。可你如今只有一半魂元力量在身，让我和你并肩作战。放心，我身上有克制鬼族的功法，对你夫君的实力要有信心，我区区就。 我要做的就是赶紧恢复，好尽快去支援用客。鬼族作风，莫非就是鬼鬼祟祟吗？给禀尊行宫。<笑>魔尊无用，曾被本王杀死一次，居然还敢这么嚣张，<笑>真是不怕死了。 <笑>这什么最强魔尊，连兵不厌诈的道理都不懂吗？你知道什么是画虎不成反类犬吗？冒牌虎？什么？你怎么会？为什么我的鬼幡不听使唤了？等等，魔尊，我有情报要说。说吧。<笑>抓到你了。 就算我不是鬼王又如何？只要练成鬼族的捆仙锁，量你是大罗金仙，都要束手就擒。<笑>都说你修为高啊，我倒要看看能不能吸干你的修为，帮我突破到魂王境界。什么修为这么无穷无尽？啊！为什么无法停止吸收？ 不要，不要了呀！陪你耍了这么久猴戏，结果却只从你元神中搜出这么点情报，浪费本尊时间。这个冒牌货只是一个马前卒，他接收的命令只是为了利用莫问将我拖住在青蛇山。无用魔尊，别来无恙。 怎么鬼族之王也喜欢藏头露尾吗？我的感知已经遍布整个青圣山，鬼王沉浸的真身根本不在此处。无用魔尊，明人不说暗话，我今日此举只是为了与你做一个交易。哦，你我生死仇敌，谈何交易？如果此交易涉及到青圣山圣域。 魔尊，你最爱之人，怎么回事？莫问的护体真气居然在不受本人控制的情况下外溢。束魂阵，这个阵法居然不是用来害莫问，反而是来帮他的。青圣山如今只剩空壳，全靠圣女消耗元神维持。可圣女的元神又能维持多久？ 目前莫问的情况的确不对劲，就听听对方到底有什么目的，说说你的交易。我可用鬼族离魂大法，将你妻子的元神从圣域身体中抽离，重塑新生。无用魔尊需要回报的，只是同我一起去杀一个我们共同的敌人，如何？共同的敌人，就是魏葛那个狗崽子。 他诓骗我们联手杀你后得了大能修为，现在入侵我鬼族领地，属实该死。陈近老谋深算，怎么可能被魏葛算计？看来这又是一个请君入瓮的局。哼，既是如此，鬼族之王想要区区一个魔族的命，还用不着假手他人吧？魏葛今时不同往日。 他已得到魔族所有飞升大能留下的修为，飞升大能修为，莫非是魔族禁地中的？魏葛如今已突破魔神修为，只有你我联手方能将他除去。再晚，
怕是奈何不了他了。好，事成之后，别忘了你的承诺。事不宜迟，我带路，我们赶紧去。我去破局，莫问你见机行事，但一定要确保自身安危。夫君也是。我一个如今已突破魔神修为，只有你我联手方能将他除去，再晚怕是奈何不了他了。好，事成之后别忘了你的承诺。事不宜迟，我带路，我们赶紧去。我去破局，莫问你见机行事，但一定要确保自身安危。夫君也是。师父，这座山头就是我的领地，让徒儿带你。啊！我的家！师父，别动手！我还以为真的到了我的世界，原来只是一个幻想，真可惜。这问题，这么大脑一通，我又得用好久重建家园了。这是你养的灵兽？不是的，师父，这是我的本命灵。本命灵？本命灵相当于修者修出的第二条命，一旦本体重伤或是死去，就会陷入狂暴。本命灵无法被别的修者杀死，因此本体依靠本命灵的自我修行就能死而复生。就知道会是这样，这帮趁火打劫的垃圾。不是说本命灵无法被杀死？是的，但本命灵陷入狂暴时灵力极易外泄，就会让尚未修炼出本命灵的家伙们来分一杯羹。本命灵在无法被杀死的漫长岁月中要不断忍受围杀。我可怜的本儿。血光重影阵。师父，没用的，这里是幻境，我们的力量没法帮。什么？怎么回事？我们身之力在作怪，难道这灵体的本体还没死？一旦本体回归，我们吃不了兜着走，撤吧。我的发现果然有些勉强，不过倒是证明了一些事，这个幻境困不住我了。多谢师父借我本命灵。还有师父你好厉害呀，到底是怎么将幻境外的垃圾们都打退的？方法告诉你了，给你一刻钟领悟，出不出得去就靠你自己了。魔尊果然好手段，本王不会输给你的。终于能出去了，也不知道我的本体在外面对付的怎么样了。杀！杀！别放过他们！魏阁小贼，欺我鬼族太甚，今日要你死无葬身之地。魏阁这叛徒还真来了。鬼王，人都带来了，不用演了吧？说的喂，偷袭的太早了吧？不，时机刚好。区区一个鬼王灵体，居然能破我护体屏障，不对劲！快查！不用魔尊大驾光临，就让本王一尽地主之谊吧。仙牢大阵起。一张破网就想困住本尊，魔灵显圣。哼，手下败将，你早就已经不是魔尊了。魔灵显圣，仙牢大阵起。一张破网就想困住本尊，
魔灵显圣！哼，属下败将，你早就已经不是魔尊了。魔龙鬼影王，这阵法融合魔族和鬼族最强的秘密，看来你俩勾结也不是一天两天了。古月魔尊好眼力，这阵法就是专杀您这样的大盗。跟这小子说那么多做什么？ 赶紧杀了！我还有正事。一个只知道女人的废物，要不是看在他还有利用价值的份上，万鬼囚牢已经把你要的人送到你魔族领地了。按照咱们当初说好的，这里交给我吧。哼，算你识相。不用了，无用，你永远都斗不过我。你能活几次，我就能杀你几次。 我问是我的了。哎，不用魔尊这就束手就擒，甘心赴死吗？就连你最心爱的人要被情敌抢了，也不在乎了吗？我留下来的理由，你马上就会知道。对，还有一点要纠正，魏葛从来不是我情敌，他还不配。 什么？反吞是我们最强的。最强？别说笑了，这才哪儿到哪儿。要保命的话，鬼王就该拿出你真正的杀手锏。你什么时候发现本王真正实力的？从你的分身灵体破我护体屏障之时，我就放出了探查整个鬼族的能力。看来你如今这实力。 果然是吸收了整个鬼族禁地飞升大能的留下的修为，可惜你肉身太弱，强行接收过载的修为成了这副鬼样子。哈哈哈哈哈！牺牲能换来这毁天灭地的力量，换做你也抗拒不了。现在，就在我这力量之下，去死吧！ 大法，谁敢把本王刀下厉鬼吧？莫问，你终于是我的了。你没资格叫我的名字。 住口！金才是魔族的魔尊，魔族乃是五族的是无用的混蛋，杀的是替天行道。无用怎么背叛五族了？他这个天上，糟了，差点泄露天阶而受到天罚。无用的事，谁都不能说。莫问，那个混蛋的事你别再管了，反正他这次必死无疑。你知道的。 我对你，今日把你我之间无话可谈，你三番四次，今日我不会放过你。无用，你生生都是那个杂种，你才是全真魔族，你说我先认识你呢，我狗弟又哪里比不上那个混蛋呢？你哪里都比不上无用，亲上捉魔阵。我得到你的心。 那我也要得到你的人。什么？这个血王结界，这是无用那个小子的力量。什么时候将修为融为一体的？结束了。莫问，那个混蛋的事你别再管了，反正他这次必死无疑。你知道的。 我对你，今日不听，那你我之间无话可谈。你三番四次，今日我不会放过你。无用，你生生都是那个杂种，你才是全真魔族，你说我先认识你呢，我到底有哪里比不上那个混蛋呢？你哪里都比不上无用，亲上捉魔阵。得不到你的心。 那我也要得到你的人。什么？这个
血王结界，这是乌用那个小子的力量，什么时候将修为融为一体的？结束了。啊！这不能继续，变魔。 你还有什么招数，尽管使出来吧。我倒要看看无用那个杂种还在你身上留了多少后招。魔魂剑气。<笑>啊，那小子居然连魂元锻造的保命剑都给你了，怪不得你对他那么死心塌地呀。但是我如今有了不死之身，只要你回心转意，我保你。凤翔，你静静不置事罚酒，那就别怪我用强硬手段了。不妙，正如他本人所说。 即使是魔魂剑也杀不死他，越斩伤人愈多。魔魂剑怎么？难道是无用出世了？哈哈哈哈哈哈！那小子终于魂飞魄散了！哈哈哈哈哈！魔魂，终于是我。 前辈上仙留给我的宝器，明明在密室的，怎么会到此？我明明是不死之身，那五个分身怎么还没复活呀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师傅，你真厉害！有你的方法，我们真的回来了，的确回来了。无用，莫问，你怎么真气损耗这么严重？没受伤吧？我没事。 你回来的正好，你本体给我的魔魂剑突然消失了，是不是你本体出事了？我无用，你这杂种为什么还没死？敢动我师父师娘，找死！想用我的术法反击？哈哈哈，太天真了，你们只会。 师傅，你看，图案不对。啊！这股力量似曾相识，和巨石秘境中遇到的阻碍很像。师傅，这个魔头身后连着那块巨石，是巨石在给他提供力量。这巨石，会，那个上仙，到底有何能耐？ 莫问，你不是担心我本体？去看看那边情况吧。这里交给我。孟宝，护着你师娘，有一点损伤，为师就将你逐出师门。师父，你放心，我儿子十娘一根汗毛都不会有失。语气小心。魔族杂种，去死吧！